蓝心儿竟然也来 CF 端游了，全新3+1英雄级角色，暗翼可以拳击，但打头不能秒。挑战暗翼使用压制攻击双火炮连发技能，属性没什么太过亮眼的。我们来看一下游戏内角色的颜值怎么样。语音方面，保卫者还是一如既往的平淡无味，但潜伏者和灵魂舞者就有点超标了。我觉得没必要，这里很安全，相信我，这里没有敌人。漂亮，100分，完美，赢了我请客，加油了。嗯，100%理解。嗯，不行。收到，发现你了哟。这不是炸弹吗？完美，666，赢了我请客 ，Cover me。嗯，啊，不行。喵，喵。知道了，收到。不可以，都很厉害。赢了我请客，1分的希望也要10分努力 ，Cover me。心跳在加速，2个、3个。对不起，你没事吧？下次小心哦。有点残忍，都在计算中。哎呀，没事吧？心跳在加速，2个、3个。对不起，你没事吧？下次小心啊。有点残忍，都在计算中。哎呀，没事吧？2个、3个。对不起，心跳在加速，2个。对不起，你没事吧？下次小心啊，有点残忍，都在计算中。